好，来小聊一下，最近因为这108年课纲的事情，所以特别去书局去找一些这些历史地理相关的参考书了。正好是说，最近去书局的时候，刚好看到有一个妈带她的女儿来挑参考书了，但是这个妈她的女儿严重的驼背。圆肩，然后乌龟脖子，而且走路还拖着地板，才差不多国三到高一，外表看起来差不多是国三到高一的年纪，结果却是这样子的体态，那不禁让我们想到说，奇怪，为什么我们的教育怎么会是着重在于说？参考书比她这个女儿的体态还要来更重要呢？大家有没有去想过一件事情，是说她的驼背加上圆肩，如果长久没有去改善，没有去矫正，等到她年纪再大一点，二十几岁，不用说多大，差不多24、25左右，身体开始老化的时候。就会发现到说问题就开始接踵而来，甚至有可能说让你在那边跑复健科跑没完没了。跑复健科也就算了，有时候那些医生才是甚至复健科的复健师，随便可能看你常一天到晚来跑复健，随口就酸你说啊你怎么常常来，你是不是吃饱太闲的？想当初以前，我也曾经说，重量训练去受伤之后，然后跑复健科，结果那些复健师当然也是会觉得说，哎，奇怪，我年纪轻轻怎么就受伤来这个地方？人家复健科都是一些糟老头子还是糟老人去的地方，唯独就是一个我年轻的。那如果说像这种国中生还是高中的女生，一点激励都没有，然后就开始年纪轻轻就开始在跑复健科，想当然的这样子，绝对是会被酸的。那话又说回来，我真的就完全是看不懂说，为什么我们在我们台湾的思想里面，会觉得说，应该是要去好好念书，而不是去好好重视说自己的小孩子未来在成长过程中会遇到什么事情，或甚至是说他的体态，或甚至是说他的兴趣呢？今天你光看这个最简单的事情，这个妈妈她完全不去注意她女儿体态，那。他长大未来之后，就可能开始说出现很多莫名其妙的酸痛什么，没完没了酸痛，让你在那边复健科跑没完也就算了，还花钱，然后也不一定治得好，也不一定能矫正得回来，那为什么不在十几岁的时候就开始注意去养成肌力的训练，然后才来说等到？七老八十的时候，在那边，哎呀，我酸痛，哎呀，我生到要那个疼死呀！干你娘老鸡巴！你们这些恐龙家长在想什么？在想什么？觉得说，哎呀，那个小孩子念书，好好念书就好，其他什么事情都不要管，这样子吗？哦，啊，你不就好棒棒？啊，再来啊！我讲一下，因为最近这108年课纲的事情，我也去另外一个书局，刚好在盐城区的，我就看到一个妈来挑书，她替说什么，她要替她的小孩子挑参考书，这我就觉得很奇怪。你小孩子挑参考书，你应该是你小孩子自己亲自来挑选。既然都已经是练到国中的年纪了，那应该多少有一些自己的主见、自己的思考能力，
怎么会挑参考书这件事情还交给他妈来处理，然后他人却没亲自来到现场呢？他妈还要在那边跟那间书局的老板问说，啊，我小孩子念哪一个学校啊，所以要用哪一种参考书啊，什么这些东西。你应该照理来讲是说，这一个妈妈她最理想最佳的做法是说，把她的小孩子带，她可以在后面看，然后叫她的小孩子在前面自己去挑，看到底是说他们用的参考书是怎么样，由他的小孩子自己亲自来决定。那如果说有问题的话，你这个做家长的才说啊，亲自出面来讲说什么，来指点一下问题点，还是说来做帮忙？怎么会是这样子恐同到说，你这个做家长的就把你的小孩子丢在家里面，然后你自己亲自来挑，帮你的小孩子挑，那你的小孩子什么时候才会长大？我这样子讲啊，以前的国文课，相信很多人一定都有念过一篇课文，刘墉写的《教你自己决定吧》。这一篇是一篇非常普通的白话文的课文，但是他写的却非常好。他最重要的是告诉你说，你一个人当年龄到达一个阶段之后，就应该开始说学习自主做判断、自主做决定的一个能力，而不是说什么事情都还要去问别人，什么事情都还要东问西问，什么事情都一直在那边犹豫不决。就好像说，我最简单的来讲一个最常发生在我身上的例子，因为我有重量训练习惯，所以我常在看这些重量训练的讨论版。这些重量训练讨论版不乏说会有一些人就跑上来问说，啊，我应该怎么练比较好，是不是？还是说我应该要怎么样练比较好，还是说我到底该怎么练比较好？结果到头来像这样子的都是最后都会被大家其他网友骂回去说，年段有主见一点，像个男人一点好不好？难道不是吗？其实以前那些古代的武侠小说，还是说什么武功，其实最重要讲到一点就是说，练到最后就是无招胜有招。那其实你在练的这些过程中，那些招练到最后也就是只有那样子。那练到那样子只有那样的时候，剩下最后就是你自己去决定说你到底该要自己走的方向是如何。因为说真的，不管什么事情到最后总归就是一个道，总归就是去领悟一个道。你领悟出一个道，你就可以变化出很多的术，而不是说你一直在追求那些术，你一直追求那些术，那是不是就变成说你永远都不知道到底要怎么样去做一个自主的决定，自己的判断，自己的思考。所以我说这并不是在去歧视说现在这些年轻人还是怎么样，而是说这是应该一个人，他正常的一个人，他在成长的过程中应该有的一个正确人格方向的发展，而不是在于说哦，像这样子的一种恐龙家长啊，那个小孩子就给我乖乖念书，好，时间到你就念书考高中啊，时间到你就念书考大学啊，时间到你就去给我那个把个妹过来，然后那个打打炮之后就那个生个小孩子来给我抱孙子啊。每一个人呢，讲真的，每一个人的人生如果都是这样子既有自私化的话，
那这样子为什么还要需要每一个人都是不同个体呢？为什么你会姓陈，我会姓林，你会姓李，我会姓蔡？这就是有所区别啊。如果没有区别的话，那大家就不用说啊，姓氏还要有所不同了。那甚至说大家的名字也都干脆都叫一样好了。比如说你叫啊王小明，那大家全部以后男生就统一就叫王小明嘛，啊，然后女生就统一叫什么啊陈怡君啊这种什么菜市场名啊，也不用再分什么那个分什么这样子分东分西的。今天最主要聊是说，要再来讲述一个说，现在的小孩子似乎看起来还是蛮多都真的是没有一个自己的主见，或者是说，甚至最简单的来讲，没有养成好的一个运动习惯。最重要两点，第一个没主见，第二个没运动的习惯。其实这边打个岔聊，稍微小聊一下其他的话题。以前相信可能很多七年级生还是八年级生，差不多在十几岁的时候都会有看过一个偶像剧叫《恶作剧之吻》。那这《恶作剧之吻》其实是从日本的一个漫画《淘气小清新》改编过来的。他讲述说啊，里面有一个那个天才学生直树，那相对来说他娶了一个就是说各方面都是笨而且拙劣的一个女生晴子。但是或许在普通人看来说，觉得啊哇那个直树好厉害好棒棒，那个什么看过目不忘啊，还是说什么很厉害天才啊，然后哦那个考试每一科呢满分啊，客场很少啊，主场很少啊，清盘啊。其实我要告诉大家的是说，那并不是这样子，而是说最重要的到底是在于说，其实植树是因为说他小时候就开始养成了运动的习惯。最重要是说，植树在这个剧情里面是说他非常擅长打网球。网球如果真的有打的人，真的有去认真打的人，绝对会可以体会到这一种运动它的那个运动量有多可怕，甚至有可能还可以说比重量训练的那个强度还要来更高。为什么这样讲？网球你需要是说要跑全场，跑全场这个要心肺。那好，第一点要心肺部分，第二点在就是说球来的时候你要把那个球怎么样给挥回去，很大力的挥回去，而不是说你今天如果说手蹬害害的，你要怎么把那个球给很强而有力的挥回去，甚至反击对手呢？你可能还要做一些变化招数之类的。那第一点刚才已经讲到的是说你跑全场需要心肺能力。那第二点再来就是说，在当球来的时候，你要把这个球很大力的用手臂的力量给挥回去的时候，这也就是同时像是说对于你的身体，对于你的核心肌群，对于你的手臂都造成有一个相当的阻力。当你人长期在处在一个具有阻力的一个环境之中之后，你就会发现到说你的思想、你的行动力、你的各方面敏捷反应力什么都会加强。那也就是说很简单，再讲回来说植树他在他的课业上，那就是因为说他先从网球这个部分强化他的心肺能力，再加上强化他整个核心能力，还有他各方面的
其他四只的那个鸡群，之后他的反应力、思考能力、敏捷度都提升之后，他相对也会反映在说他课业上，或者甚至说他做其他的事情上，他就会很容易觉得说这些事情不管怎么样都没有什么好惧怕，都可以很得心应手的去面对，因为他已经前面已经先去受过说一个阻力的这种环境去训练他，去来折磨他过了，所以之后他不管面对说课业，甚至面对说啊，你说像有时候剧情里面提到说啊，直树来那个做菜煮饭啊什么这些他都很擅长啊，或者是甚至是说他在一些那个思考还是判断反应上都很强很快，所以今天我想讲是说这一点我们就可以看出来说一个运动的重要性在哪里。你其实不管说什么运动都没关系，最重要就是说要有一个良好的运动的习惯，良好运动习惯它会带给你很多的帮助，包含说你的心肺，包含说你四肢的那种，对于说你可能你四肢的一种阻力的训练，你四肢的反应能力，你头脑的反应能力，你头脑整个思考速度、敏捷度，甚至你整个人那种性格上的改变，我甚而言之可以说，某些如果说你在运动的时候，你所从事的那个运动是有对手的，比如说可能像网球啦、羽毛球啦，或者是说篮球这一类有对手性的，那你在这个运动的过程中，你就也会同时的说让你有如身处在说打仗的那种环境下，那如果让你身处在说打仗环境下的话，你长期下你就会增强说你在对其他事情的这一种整体的反应力、敏捷度，那也会相对的也会提升说啊，你可能这种勇气的部分，勇气会比其他人高，而不像说可能我们日常生活看到有一些人就是很畏畏缩缩、很娘炮啊。我稍微虽然说这么讲实在是不好意思啊，不过我可能是要讲一下这个小故事。以前我高中的时候有一个同学，我跟他很喜欢去汤姆熊打电动，可是说真的啊，因为汤姆熊嘛，他是那种游艺场啊，所以说需要去换代币啊，那其实换代币来说是没有什么好特别要可能说会让人觉得没什么特别地方嘛，你就是可能比如说你要换50还是要换100，不管你要换多少钱，你就是到柜台，要那时候没有对币机啊，啊，所以我们就要把钱拿到柜台去，请那柜台小姐换对应的代币给我们。结果我这位同学啊，厉害到说，居然可以讲说啊，是不是50块钱给我，然后跟我凑个100块，我去换代币之后，然后再分给他50。应该不是啊，那个柜台就在那边，你就把你的50块交给他，你一句话都不用讲，为什么还需要这么麻烦？交给我之后，然后我去换好才交给你。所以各位有没有想到说，他这样子的情境是不是很孬、很胆小？那今天话又说回来了，很多说真的，很多女生也是像这样子的心态啊，就觉得说，哇，那个去重量去健身房去重量训练好可怕，好那个变成巨巨，变成那个什么金刚芭比，变成什么
那个很巨的那种什么春丽啊、肌肉女啊，然后就想说啊，我不想练太壮啦，那个我想说在家里练就好了，能活着健康就好了嘛，为什么要刻意去那边那个拿什么重量弄什么东西呢？我还真的，我这边跟你讲啊，我重量训练已经6年了，我有没有变成美国队长？没有啊，就是普通的这样的体格啊。你还当真的说练成要练成巨巨，要练成美国队长，要练成金刚芭比，有这么容易哦？我他妈，我告诉你，我还真的巴不得说我可以变成美国队长，但是我就练不出来，我有什么办法？我们又没有像说人家那么这么厉害，说那些明星什么有背后有高强的教练，有高强的那种营养师，有高强的那种专人在指导他们啊，我们一般人也没有，所以就是只能这样子练的那种普通的身材，就是普通有个这样子看起来说精实的身材。你当真的说一踏进健身房就可以那个马上变巨巨啊？如果这样子的话，那巨巨不就满街跑了？干你娘老鸡巴呀！你们这些嚣张货，你们要不要去那个健身房看一下？那个巨巨真的巨巨到底又有多少个？也是一堆身材很糟糕的再去啊，去了老半天他们身材也没改变啊。你们就只知道说一天到晚懒在家里面，然后今天啊，像今天，我跟我老妈在搭电梯的时候，我就看到说有一个那个富差中学的那个女学生啊，书包看起来是也没背多重啊，问题就是说驼背加上乌龟脖子，整个就是这样子坏了他的那个体态。真的我不得不再骂一句话，干你娘老鸡巴，中共打过来了吗？我们台湾打输了吗？没有啊。今天9月18号，大家看着，今天2020的9月18号，今天20209月18号早上一整天，老共就因为说美国的那个赤木青来台访问，所以一整天一直在派军机来闹我们台湾，一直在闹，闹了半天，结果我们现在还不是好好在这边？请问我们台湾有打输打败仗吗？没有啊。你有感觉说今天那些老共军机来到台吗？相信在座各位你们我可以说今天就是那个丰臣秀吉讲那句话，天下总无事啊。你今天一整天你也不会感觉有什么事情啊，还是可以照常的吃喝，照常的去看电视，照常的去上班，然后照常的正常下班去耍废，去那个干你娘老鸡巴的做你们那些事情啊。结果你们还没有先打败仗，就先驼背，就先乌龟脖子啊！我这个30几岁的孤老肉，我看你们这些10几岁的，我真的实在是看不下去耶。都还没有打败仗，为什么自己就先驼背驼成这样子，驼那么严重啊？然后走路的时候脚还要拖着地板，干什么啊？是死人了是不是？又没有，那就好好走路嘛，挺起胸膛来，好好走路啊，去好好运动，把自己的那个体态弄好，不行吗？很困难吗？那个整天抱着那堆那个烂书，那些根本都党国余毒的东西啊。党国余毒的东西你们练的那跟什么一样啊？然后自己的体态也不注意一下
我今天彻底最主要是要讲说，最重要最重要是说，人生第一点最重要悟道，第二点运动，好好把自己的体态弄好看。我甚至这边再讲一个故事啊，我老妈哦，以前有再去那个某一个那高子哦，早上去那边打太极拳，所以可以看到那边的学生上课，那边女学生哦，拿了那个羽毛球害蒙人啊，哎挥挥啊，然后就手牵着手那个啦啦啦，然后走到旁边，哎呀我头发分叉啊，我指甲痛啊，啊然后他们的老师就开始过来说，啊同学你们那个现在是上体育课呢，怎么可以坐下来？你看看没有，看到没有？羽毛球这种说真的，实在是蛮强度蛮低的一个运动，挥没两下就走到旁边去坐下来，开始在那边聊天，在那边休息了。啊，你们结果再搞到头来说，各个你们都在那边驼背啊、圆肩呐、乌龟脖子啊，啊都不知道说这样子老之后那个病痛一大堆，然后复健科跑没完没了，跑没完没了就算了，你如果跑太多次吼，到时候还会被健保局寄信来警告你说你健保使用次数太多了。今天聊这个部分吼，算是时间比较晚了，所以也没有办法讲太多啊。但是最重要是要讲说，这样子长期来说，这种体态哈，对一个人的影响性真的非常大。还有啊，不要老是在那边觉得说什么啊，运动那个很可怕，流汗很恶心，怎么样啊？等到你在那边一天到晚跑医院跑诊所的时候，看哪一个才恶心呢、啊、等到你坐轮椅的时候，然后要人家推着你走，你还不能自由自在用你自己的双脚走到你想要走的地方的时候，看哪一个才恶心呢、啊、今天先聊到这样了。